大家好啊，我是蔡律师。我们这个 YouTube 频道的音频内容以及微信公众号的内容呢，题目是“不能去实验室工作，可以抓紧时间申请绿卡”。我们知道，最近一段时间啊，很多留学生、博士后访问学者和专业人士，尤其是生物、化学、物理、材料以及其他许多理工专业的，因为受到疫情影响，不能去实验室工作。日常工作受到影响，甚至可能因此而影响到自己的职位和在美国的签证身份。因为很多这类科研都是需要在实验室工作的，那不能去实验室工作，当然有不同程度的影响。对于将要影响到职位稳定和签证身份的，不管你现在是持有 F1 签证，或者是 F1 OPT 期间，还是 J1 或者 H1B 签证。可以参见我们最近微信公众号的一些文章，了解相应的对策，可以延长在美国居留的时间。同时呢，我们建议这些学生学者充分利用当前的时间，考虑办理绿卡申请。没有开始的，可以在现在开始；已经开始了，但是一直拖着没有完成的，可以尽快完成。不管你今后几个月或者一两年。是否已经确定了要在什么地方工作？早开始和完成提交绿卡申请，会让你早拿到绿卡。尤其是在目前 EB1 和 NIW 类别一直有排期的情况下，即使已经或者将要离开目前的工作，甚至要离开美国，绿卡申请还是会对你将来的生活有很多用处。因为我们知道，绿卡是为了将来的工作。现在你开始申请，也要几年以后才能拿到。这几年里，你可以生活、工作在美国，也可以在加拿大、澳大利亚、中国或者其他地方、其他国家，都不影响你的绿卡。经常有申请人对我们说：“我是想要申请绿卡的呀，可是平常工作太忙，每天都要做实验、写总结。”赶进度、出数据、出成果，要开会啊，没有时间来做别的事，没有时间准备材料、联系推荐人，也就没有时间开始申请、完成申请。那是过去可能会受到，比如说啊，导师啊、老板啊、supervisor 这个 push。那么现在情况不一样了，你不需要去实验室了，没有其他的理由或者说借口。与其每天盯着看网上的各种负面新闻，影响心情。同时也一无所获，不如做一些有意义、有效果的事情。说一下我自己的经验，我在马里兰大学读有机化学博士期间，提交了 NIW 申请。当时我还只有本科学位，也没有多少论文和引用，但是申请呢顺利的批准了，所以在毕业前也是可以申请的。我们也有若干客户是这样的。那么我申请的时候呢，还算是比较早的，但是后来因为外界的突发事件，当时是2001年的911事件，此后呢，移民局经历了改组和分拆，原来叫 INS，后来分开成了 USCIS 和另一个 USICE，这样呢，也直接造成我自己后面的 I485 绿卡申请批准晚了2年，这2年里呢，也是美国经济不景气的时间。在这期间，我在 NIH 做生物化学的博士后，工作还算比较稳定，title 从 visiting fellow 到 research fellow，前后做了几年。但是呢，日常做的实验啊，跑焦啊，这个 page SDS 用到的材料呢，有神经毒性；做实验用的 P32 磷元素的同位素呢，有放射性。谁也不愿意说一辈子都做这些事，但是当时因为经济不好。找工作也就拖了下来，没有考虑到更多长远的打算，想着至少等到拿到绿卡以后再说。然而，如前面提到的，绿卡批准呢又要比预期的晚，耽误了很多事，一直到后来才又读了法学博士，做了专利律师，后来又做了移民律师。这是我自己的教训和亲身经历。那么我们知道，机会只对有准备的人开放。现在呢，美国移民局 USCIS 的处理中心。啊，叫 Service Center 仍然在工作。我们最近几周就收到了几十份 NIW 申请的批准，其中绝大多数都是没有经过 RFE 直接批准的，是申请人去年和我们签约，
然后提交了申请，在今年得到了批准的。同时呢，这些申请人也就有了去年的 priority date，也就是优先日期，就是他们 NIW I-140申请的提交日期，不是批准日期。我们感觉最近 NIW 还是相对比较容易批准的。我们在过去几年里一直保持了将近100%的 NIW 批准率。此前我们提到过，先申请 NIW，此后如果符合条件，背景增强了，再申请 EB1，会有排期方面的好处和灵活性，你可以用到较早的排期。另外呢，提交两份申请，相对来说，并不比提交一份要麻烦很多，而你有两份 I-140，可以确保较早的优先日期，可以有更好的批准机会，有更多灵活性。更多的信息包括怎样开始准备申请 NIW 的具体好处，如何收集材料，绿卡的基本条件和流程等等，可以参见我们的微信公众号文章和我们 YouTube 视频，在这个频道里面的其他视频。最后一天呢，对于每个人都是24小时，临渊羡鱼不如退而结网。一句话说叫种一棵树，最好的时机是10年以前，其次呢就是现在。那么现在不能去实验室工作，希望大家在最近的疫情和在家期间，能够克服拖延症，早日开始和完成早就该做好的绿卡申请。好，我们就讲到这里。如果有更多的问题，欢迎联系我们，可以给我们发 email，获得免费评估或者提出问题。好，谢谢。